他跟师傅携手相伴半世纪，携手相伴半世纪他的宣教的脚踪遍及台湾到缅甸，到墨西哥，到西洋，到旧金山、洛杉矶等等。你看，有缘投嘛？还有注意看吴师傅那个师傅5岁了所以大概头发爬掉了。伊无听到啦。我是讲你得传周牧师来。吴牧师夫妻俩一生为神所用，开拓教会，带领无数的生命归向主。所以他前年2014年11月1日起，普世丰盛生命中心为他举办了3场50+50恩典改变一生服事主50周年感恩餐会，在与会者共同见证吴牧师夫妻俩如何顺神的带领助福，成为神中心仆人50年的历程在吴牧师的身上你可以看得到他流露出耶稣的爱人如己的气息。感谢主他真的是爱人如己，他自己本身非常省刻苦耐劳，但是他很舍得这个奉献，还有很舍得帮助人所以我们今天荣幸能够邀请到他，愿主耶稣继续恩膏吴牧师，赐福他夫妻俩以及他们的后代子孙出入都蒙福。阿门。也愿神赐福在座的各位今天你们有福气了，赐福各位弟兄姐妹们平安喜乐。阿门。请大家以最热烈掌声欢迎牧师，谢谢。少年主你的疼，因为你用生以前，你这礼拜辛苦，愿下少年你，愿主你接着你微微的劳苦，当将你真理的话领分享给兄弟姊妹，愿主来祝福，祈祷各主的名。阿门。我们知道这个明天就是耶稣被钉十字架的日子，那这个礼拜。这个礼拜叫做圣灵周，所以在教会内很多教会都是在纪念耶稣。那我祷告了以后想，世界最大的力量，就是你得了主耶稣在你生命里面，你的一生就完全不一样。这是在这就是一个足宝贵。有限的我，有着无限的上帝，无限的主耶稣，入来伫我的生命内面，甲我行人生的道路。人生的道路有3项，这个主耶稣入来我生命内面，坚固我的现实生活。咱伫世间拢有拄着困难，常常有流眼屎，有伤心的事。你若有耶稣伫你内面，伊坚固你的现实生活；第二，会美化你的现实，一日会比一日更较好。第三，超越现实，神者技术无可能的代志来发生，哎呦，哪会遮尔好呢？所以，世界最大的力量就是得到这个主耶稣。今仔日，咱知耶稣来世间
伊是对对来。约翰第1章的内面讲，太初有道，道甲上帝三合一的，道就是上帝。万物是对伊来创造，创造约翰第1章，万物对伊来创造。最后讲，道成肉体，徛起伫咱中间，充充满满有恩典甲真理。咱若要看见伊的严格，所以耶稣是圣灵来照玛利亚的腹肚来生，道成肉体。咱查甫，咱人类咧是对老爸情绪甲老母的两个结合的，耶稣毋是。所以咱有迄个罪遗传，耶稣无罪遗传。耶稣是圣灵来照玛利亚来生，因为伊要食做人。所以耶稣来到世间的时，就是要为着咱人类，因为耶稣拄出来要传道是安怎？是世约翰看到耶稣看上帝羊羔。上帝羊羔是啥物？就是要掠互掠去杀的啦。耶稣就是安尼。所以咱知影吼，人类对来对上帝创造的。上帝创造亚当。甲阿当讲，原来过去你毋通食，你若食伊，你就死。叫做阿当咧，听好我去买来食，食一个咧，心会死，甲上帝迄个灵，咱人有3项吼，灵魂体。即个体叫做世界的皮甲，甲世界接触。咱对老母腹肚生出来，到有一日咱8岁年老，即个体。是上帝用土做，搁归土，这叫做世界皮甲。第2个魂，就是感情、意志、思想、喜怒哀乐。咱人有魂，所以人有感情，也有这个喜怒哀乐，拢伫魂的内面。搁有一个是灵，灵叫做神的皮甲，因为上帝是灵，所以甲神、灵、甲上帝的往来，就是用咱的灵。上帝甲阿当讲：“你毋通食迄个死，叫做什么死？灵死。所以灵死去了咧，袂当甲上帝沟通啦。到尾上帝知人做毋对，会艰苦死。所以古早耶稣还未出世以前，上帝讲：安尼吼，你若做毋对，甲只羊仔来，换手伫只羊仔的顶面，甲手换羊仔。” 5得胜的罪归互只羊仔，将羊仔甲杀互死，害血手伫你的对面。只羊仔就是替你赎罪。所以耶稣出来传道是，施洗约翰看到耶稣讲，看上帝羊羔。所以，大多啊，我读这约翰第1章，讲太初有道，道甲上帝三合一，道就是上，万物对伊来创造，所以未有世界以前就有耶稣啊。 耶稣道成肉体，徛伫咱中间，伊来出世做人，为着咱来定十字架。所以咧吼，去明仔载就是2000年前，耶稣从伊来伫世间，伊无做毋对哦，拢是医病赶鬼。咱若看圣经吼，耶稣伫世间，伊就是拢咧医病赶鬼。 帮助人，互人的心会当倒转来归上帝，这是耶稣来世间的目的。所以咱今仔日咧吼，伫圣经的内面，你来甲看吼，耶稣行到倒位，看到可怜的人，迄青梅乞食，伫路边咧奔，看到听着讲耶稣过来，大笔的互伊可怜我。 耶稣听着，来叫伊来。耶稣，你爱我来说，我要爱看你。好，耶稣一声好呀，好。迄撒该，咱若去以色列，你当树仔伫遐。耶稣行到过撒该，撒该是伫共抽税，逐个人都无爱。伊甲犹太人抽足侪税。 然后拢外高地落去，一部分摕去互罗马政府。
所以撒该来出来吼，大家拢讲屁烂，都是啥物人？耶稣，撒该去看耶稣啥物人？咪伫咧树仔顶面咧看，耶稣来到树仔甲讲撒该落来，今仔日我要到你的厝。吼，遐个犹太人讲，哈，迄个人，遐尼歹，耶稣也不敢去因兜。结果耶稣一个去因兜，出来了后，这撒该讲哪咧？主啊，就我的财产一半，要真济塞拢人。吼！我过去共歪哥的，一赔过赔人4赔。你看，伊告诉咱100万美金，50万拢做真济，50万拢共歪哥的，一赔用4赔，剩10万尔。当时对迄撒该出来行路时，逐个人拢撒该阿伯、撒该阿公我足爱你的呢。你看，所以耶稣教的所在。所以我今日讲，人世界最大的力量，你若得到这个耶稣，你就是得到世界上大的力量。所以咱的内面吼，咱这个身躯爱宝贝。所以，我甲咱讲吼，咱内面毋通放粪扫，咱的身躯毋通放粪扫，粪扫啦。这吼，迄虫啊，到遐一大坨。过去吼，人甲你欺负的，人甲你伤害的，你拢放伫遮。气死我！你这个人吼，你甲安怎？你甲安怎吼？我甲你讲，你今日徛我这边道理，你的头壳内面若有人甲你欺负，人甲你侮辱，还是甲你？互你足干无心的吼，你拢放伫遮的吼，我甲你讲，今仔日提早下面一本册，这个吼南投人，后来读医学院，做医生，后来做牧师，即摆入到3期，写这本册。我读了，我足感动的。内面写2个故事，实在的事啦。一个就是啥呢？一个老爸啉酒啉到水倒到地含拍因某牵拽因某干你落，因囝讲，你是咧创啥？拍板是咧创啥啦？这个老爸足气了，你是我囝，你好。我管你这个囝啦，就杀出去啦。这个囝怎啊离开？后来，这个囝离开家庭，伫教会接受着耶稣，了后做牧师，做。这个老爸经过几十年了，去伊个教会，刚读出来时，行来头前，讲囝，写俾我，这个囝咁摸咧，写俾，所以内面的囝人搁一个我看一个一个老爸，一个14岁查囝，毋知安怎冒起蒙尘烫烫的甲乱来啊！互这查囝我受伤害靠一款老爸咧。侮辱，了后这个查囝怎出去？对伊一开始，无搁倒转这个人，甚至受伤害，
对查甫的吼，都足反感。你敢知影？迄个伤害吼，伤害偌久？26担。有一日，教会去教会听牧师讲道，牧师讲，你着下面着原谅，爱原谅。这个查某囝怎啊坐飞机？去到冰岛去啊，甲因老爸讲：爸爸，我今日转来，就是要原谅你。20多年前，你甲我侮辱、伤害我，我气你气26担，我即摆信耶稣。我本来求神明，互你早死。总是我即摆耶稣我赦免你，我要赦免你。哇，这个妹真感动。你敢知影？40岁，伊找啥讲啊？我有交男朋友拢袂成功。到伊甲因老爸求赦免了后的时候，要赦免你了后的时候，转来怎结婚？后来生3个囝，足顺遂。所以我讲吼，今日头一点，你伫你的内面，过去若有人甲你伤害着，耶稣伊是伫这顶头一句话讲。爸啊，赦免因，因为因所做，因毋知。爸啊，赦免，所以你伫主耶稣的下面，求主耶稣，互你会晓赦免这个人。哦，你若会当的吼，若有安尼冲突过的人，你去找，啊若无，莫甲伊讲，哦，你家己吼，伫祈祷的中间，主啊，我要赦免这个人。我要赦免这个，啊，所以伫遮呢吼，咱若吼，互咱内面绝对毋通阁存遮个误会。然后呢吼，咱伫家庭的内面讲话，第二项我要讲的就是讲，你欣赏你甲人的关系。耶稣伫世间的时，甲人的关系。拢是疼人，所以咱翁仔某吼，也是咱甲同事，无论你伫倒位，甲人的关系吼，你爱好，关系爱好，你就是吼爱常常吼讲迄个感谢的话，多谢你吼，安尼啊，多谢你，我嫁互你实在足宝贵，我带着你足宝贵。一句感谢的话，一句即款和乐的话，咱对咱的囝绝对毋通讲迄落啥呢？是甲你咧不孝囝，哦，这话莫讲。你有够笨桶呢？无路用啦，出去啦。像即款的话哦，伫家庭拢莫讲。咱伫家庭的内面吼，逐日讲的话就是啥物？手的话，毋是骹的话。手的话就是我人啊，我足爱你的呢，哦，你实足宝水的，哦，你足老的，一个囡仔，伊爸母的迄个鼓励的下面哦，入面去。所以伫遮吼，我讲吼，咱伫家庭的内面，爱真需要放在。天来新酒，有一个私生子，叫做免亚免夫婆。因老母吼，伫拜六，拢去市场买物件的时，伊后壁拢有几个查人哦，
年啊，你讲咱因老爸啥物人？啊，因老母原因搁带边啊，去到迄边的时，后壁，女士，你讲咱因老爸啥物人？老母就搁带边啊。小学1年，迄是天安市州的一个水工厂小城市。国民头1年是无半个囡仔要甲伊做佚佗，也无要人食饭的时，拢无人要和伊做食。大家都讲，你莫含咧，爸母拢来讲，你莫含咧，咱台湾来讲，十情仔囝，杂种孩子，不要跟那个孩子玩，够可怜。到12岁时，因为小城市的一间拜堂来一个牧师，这个牧师用真高讲道理，真有疼心。所以哦，教会牧师啊，我伫新来教册时，我就讲，每一个牧师爱有疼心，疼心最要紧。特别牧师娘搁较紧，牧师娘是51%呢。牧师49年后，我还了讲牧师娘代志。这个囡仔吼，听着讲。牧师讲好讲道理，搁叫听这，所以哦，伊想讲，我毋捌去教会啊，我就要人甲听。人咧敬拜赞美的时候，人咧入来的时候，拢蹛外口遐说咧。到敬拜了的时，牧师徛起来，祈祷的时，伊全接落，坐到后壁。牧师讲就煞，祈祷的时就走出去啊，安尼2摆。第7摆入来时，后壁拢满，坐袂落来，拄我头前遐坐，伊全走来啊，开坐。坐了后，其实牧师讲道理，上帝疼世间人，每一个上帝都疼。上帝敢有疼我？上帝敢有疼我妈妈？也无人要疼我呢。上帝疼每一个人。这个讲煞的时哦，一定伫头前袂当走出去啊。慢慢啊行落路，一个人对伊镜头拄到拍落去，嘿，也无，遮尔囡仔，不会是要发的，恁老爸是啥人啊？伊上惊咱甲问即句，一个白头过来讲，原来是牧师，牧师讲啥呢？免接的 ，I know your father， 我知恁老爸，恁老爸就是天顶的上帝，免接的 I love you。哦，你敢知影？这个人是后来做天安市州的州长，州刑事的时候，规群人伫遐中间，伊讲我今日伫恁的头前，要做一个感谢的见证。我到今日我也毋知我肉体老爸是啥物人，总是我诚做天顶的上帝是我的老爸。迄只牧师甲我拍镜头了后。牧师跳啊！我逐礼拜都来礼拜，我认真敬拜上帝，认真读册，今日诚做恁的州长。第一，感谢上帝；第二，感谢赵牧师，请你徛起来。好，这赵牧师安尼徛起来了，大家拍好。你来想，这个牧师打来，伊才会知影，伊一定问人讲，外口吼，一个高囡仔吼，较会出道早体吼，哎哟，迄10种仔囝啦，莫插伊啦。任何一个人拢袂当死。我头仔咧讲牧师娘，我伫美国，我做台湾的总干事，安拢团体去巡这教会，去到教会时，去一间教会，一个姊妹吼，甲我讲，牧师，你敢知影我牧师娘吼，逐礼拜吼，我若来教会时吼，伊伫门口遐咧共招待吼。Hello， 你讲欢迎哦，来礼拜哦，来礼拜哦。若看到我吼，我伫远啊咧来，看到我就走去边仔，就去做吧。我若行入去了，伊才过来。我后来才知影，伫阮教会吼，2、3个姊妹吼，牧师娘拢无来玩。
拢看着我头迄边啊。我讲我无爱来甲牧师娘讲，无啦，牧师，你莫讲啦，我无爱即个教会，无爱即个牧师啊啦，无爱即个牧师娘啊。后来有影咧，即个牧师实是袂歹，我经过一日吼斗票吼，无通过。啊，所以哦，牧师娘你有听着无？牧师娘伫倒啊？哦，伫啊！足水的吼，好，这吼，所以我就是伫遮吼，互咱知影吼，即个你看一个教会啊，一个兄弟，安尼会晓有迄个正心伫人的中间，啊，互一个无望的囡仔起来做天天洗手的手条。所以伫遮，我就是爱过一摆吼，互咱大家知影吼，咱的家庭生活的中间吼，疼心吼，伫别人的心上吼，咱放一点仔疼伫人的中间。啊，你有耶稣基督的疼伫你的内面，你就会晓去疼人。吼，英国伦敦第二次世界大战的事了，一个美国兵啊，驶一条日要转去伊的营房。我伫咧路林咧驶时，看到一个囡仔徛伫迄个多拿出店，麦当劳迄多拿出店的玻璃外口伫遐。即个美国兵啊，从翻头倒转来，拍车囥咧，问即个囡仔讲：无，you like it？ 你讲爱呢？即个囡仔甲点头，入去吼，买一克啊多拿出买一担。12粒哦，啊一包电脑包，啊出来了，无可以有。啊，即个囡仔摕着了吼，即个美国兵啊要行时，对后壁300万有。啊，美国兵讲：What happened？ Are you Jesus？ 你是耶稣哦。我看到这篇文章时，我足感动。今日人看耶稣，咱伫教会吼，人看耶稣看袂到，总是因为你的疼心。即个美国兵啊，要一担的多拿出互伊尔，伊讲你是耶稣吼。所以咱每一个人吼，伫咱的厝边，咱的厝边，咱若有一个好的表现吼，互人看到，这基督徒，这耶稣，你敢知影？我去伫美国去一间教会，啊，是咱台湾的阿公啊吼，啊，迄个。你敢知影？迄个教会的长情阿公吴牧师，你敢知影？老公公哦，老伟大，你敢知？伊逐早起哦，伊去看因囝，带因囝遐，逐早起哦，人家爬起了吼，伊哦掠扫帚哦，规逝行路的树仔叶，拢伊咧扫，拢伊咧扫。迄本来是一礼拜才市政府才叫人来清一摆，逐早起拢遐扫，啊扫到规堆扫规堆安尼，规逝行路你讲啊吼，逐早看伊伫咧扫，粪扫的小树仔就讲，木兰爸，Good morning， 木兰爸 ，Good morning， 哦，你敢知影？这美国啊吼，常常买面包好食面，木兰爸好友，木兰爸好友。规逝行路，学落即个阿公。即阿公连一句英语也袂晓讲，嗨，安尼尔，thank you， 结果要看，互人会当咱规逝行路，甲伊学落。所以咱吼，伫咱大个所在，咱的周围，吼，咱的周围，若有任何的甚款人，咱拢来关心。咱拢甲祈祷，伊若欢喜，互咱甲祈祷。我对美国转来，后有一日去一间教会，去遐讲道，
台湾个家己在。我到教会门口是看到一个姊妹，脚碰石膏，掠拐仔。我讲姊妹啊，你脚是安怎啦？我着去跋倒啦，你绕着所以碰石膏啦。我就囥落去换手伫伊个下骹只，甲祈祷。我主啊，求你医治我的姊妹脚。一个祈祷线直直哭啦，我是一个哭叉啦。我足感谢你的咧，你安尼替我祈祷。我刚落山时，伫食饭有4个姊妹，无共个时间走来甲讲，牧师，你甲某人安尼换手祈祷，伊感动我讲，毋捌有一个牧师上帝遐有疼心的。我讲靠代志的，小可代志。你要看，所以我是讲咱有需要，咱逐日咧生活中间有需要有圣神感动你来换手，来祈祷。咱真爱教会是真正徛的教会，这是我号名的。真爱是我号的所以咱就诚做一个真正有疼心的教会，互即个教会诚做一个真正蒙福的教会，好不好？咱大家咱真正来去做工，教会地满起来，会当看到上帝荣耀所以伫遮咱知影耶稣安尼伊无代伊无做总是安尼，互掠去比较多的头前。伫遐到尾人用啥？用迄个荆棘，我去以色列去两摆你敢知耶稣甲用迄足闪的甲滴落去好诶，规个头壳迄种灰呢，叫滴冠冕啊伫遐做看我到遐去看到即个市的时候。当大家用这就是地耶稣的迄是，我讲主耶稣实在是够伟大的。伊来世间安尼为着咱为着咱人类欢喜替咱同做连一句埋怨都无。伫迄个圣经伫迄个约翰19章咱看约翰19章约翰19章遮我小可读一下啦安尼，互恁知影约翰19章讲156页遐当下彼拉多将耶稣鞭打，兵丁用荆棘插伫伊的头壳顶穿制袍对伊讲犹太人的王因用手拍伊，彼拉多搁出来对众人讲：我带伊出来见恁，叫恁知影我查不出伊有甚物罪。彼拉多讲：我查伊无罪呢。众人讲：将伊定十字架，将伊定十字架。你来看，耶稣无犯甚物罪结果。耶稣讲，这是天父之意。所以耶稣来世间就是要担当咱的罪。所以咱今日我今日伫咱台湾我逐日拢伫美国，逐日拢为台湾祈祷。我所烦恼台湾上帝也生气毋知要安怎拜到安尼台湾拜到足厉害。电脑即摆中国大陆足热心的，中国大陆即摆1亿外的基督徒呢，礼拜天本来千人咧礼拜一间教会，咱台湾像安尼拜到安尼我心足烦恼。我讲像即摆
英风咧地动咧吼，安尼100年久安尼，都伫阮厝诶，我英风人嘛，我迄栋大楼我捌去，安尼一暝尔地动地落，所以我常常要想吼，昨已经过去啊，明仔载咱无把握，只有今仔日，哦，是你诶。因为明仔载要发生啥，无人知啊。921地震的时，哦，咱台湾哦，规年迄阵我做总干事嘛，啊，我摕美金哦2万几箍，都美国来遐，啊，我摕倒来，啊去南投遐吼，去埔里遐啦吼，毋是，遐对啦，就921地震的时啊，我去迄个病院嘛，啊一个吼，我印象足深刻，一个。规个骹叫缀一个吼，啊扶起来，剩一骹。啊，我去病院，我是美国的牧师，啊，逐个奉献一丝仔要互伊。哭啊！阮某甲囝拢地死啦，啊，剩我一个啦，规间厝拢倒落来，剩我一个吼，我老了有啥物路用啦？我死就好啦。哦，我倒去美国的时，我怎准备一个道理？珍惜你的亲情。珍惜你的亲情，昨暝无得啊，翁仔某冤小可代志冤家，啊拍某，啊是囝小可代志拍囝，结果迄暝地动地死，你想心会甘苦的袂？哦，为着小可代志甲伊骂甲拍，结果迄暝地死，所以迄个人吼，安尼。哭啊！阮某囝拢地死啦，剩我一个要创啊！珍惜亲情。咱今仔日哦活伫世间，咱的家庭的人哦，逐日哦，咱来保守。咱伫教会兄弟姊妹，逐个保守。安尼是哦，因为什么事都发生迄代志，咱无人知影。今仔日你爱会当信主，你今仔就爱信主。今仔日你会当奉献，你就奉献。我实在足感谢吼，这个这个啦，这就是伫美国吼的报纸阿报三尾乡阿咪啊，吼，伊无啊，这毋免打咯，麦当劳的老板娘啊，啊伊吼。欠8000万哦，哦，这个三尾乡阿咪救世军啊，3个无救世军啊。伊才讲一句啥呢？讲阮翁讲吼，你敢捌看到迄落灵车载棺材的灵车，你去蒙古埋葬的灵车的后面对银行的一台银行车。甲伊做伙去，吼，咱毋捌看着一个人死了哦，袂当带钱去啊啦，是啊，结果吼，我袂记吼，2000年啦吼，啊伊现80 million 吼，哦三尾乡million，2003年哦死去啊。欠15亿，伊的遗书写讲，我若死爱欠15亿，互三尾乡救世军，三尾乡的啊种死啊，啊所以伫遮呢吼，我就是感觉讲吼，咱伫世间的日子啊，下当为主做工的时吼，咱就爱做吼，啊主。若要叫咱去吼，咱我看即个过人寿，就是伫迄个淡水，因呢，即个过人寿吼是1883年12月6日出世伫加拿大，后来吼去英国读医学院，吼，后来医学毕业啊做医生。英国
迄个王宫哦，本来要留伊起来伫王宫做医生，结果伊讲无爱，我要来做宣教师，我要来台湾宣教。怎啊来台湾吼？英国长老教会怎啊派伊来台南病院，吼，伫台南病院，迄个心脑病院啊，伫遐做。最后吼，伊看到台湾吼，足济迄个麻风病、泰国病啦，怎啊甲伊某参详讲，咱来北里乡迄个淡水的北里乡遐吼，迄个山顶来遐起一栋厝，啊来收集遮个着麻风病，因为泰国病拢会遗传嘛，毋是遗传，会传染嘛。啊，所以吼，伊吼怎啊去了收集遮个泰国病拢来遐，两个阿某有够感动的哦，走去马街病院，啊，甲迄个外国医生讲，请你甲阮某的子宫摘起来。讲是安怎呢？我袂使生囝啦，我若生吼，啊，迄个泰国病会冒阮囝吼，我毋好冒吼，得倒歹啦。所以你甲阮某的子宫摘起来。迄个马街病院外国医生讲，我做袂落，我做袂落，我袂遐责任啊。你为着遐泰国病啊，家己无爱生囝，讲啊你无啊叫你，喂，来我家己做。古早摕子宫就要破不倒咯，啊，拢甲破落去咯，啊，将子宫摕起来。哦，我就是看伊的册吼，感动。我怎啊有一日吼，我对美国转来怎啊去遐，吼，啊怎啊去翕即个相，即我翕的。到尾吼，伊吼，第二世界大战的时，伊怎啊？迄阵伊就用迄个加拿大人把我转去，吼，美国无在遮嘛，把我转去。战争了后，倒转来，过来遐，后来吼，1953年9月30日，因某死伫加拿大71岁。啊，1954年4月23日，伊退休，啊，伊要坐，当时要去加拿大吼，毋是坐飞机呢，坐船呢。哦，1954年4月23日退休，要倒转去加拿大，伫船顶吼，全死伫船顶。6月15日，将伊的骨灰，吼，搁运来台湾，啊，待伫即个所在。你看有够甘心无？哦，我看伊的文章吼，啊，搁去到遐吼，我伫安尼流目屎去倒。一个英国人哦，欢喜为着咱台湾吼，或者泰国病吼，啊，牺牲阿某。所以伫遮呢吼，我感觉讲。一个基督徒伫世间吼，伊的活命吼，伫世间会当为主做工的事，咱就做吼。咱会当为主做工的事吼，咱若做吼，我伫加拿大，伫迄个洛杉矶吼，有一日我看到一篇文章的时候，我足感动。有一个咱台湾的留学生，啊。读硕士了后，怎啊伫迄个冷空的所在遐吼，迄个洛杉矶的迄个市场的中间了后，找到工作，啊怎啊去遐买一间厝，啊怎啊搬入遐住，啊开始住伫内底时吼，逐早起吼，拢有一个阿公啊吼 ，homeless 流浪汉，啊塞一张迄个小米卡吼，安尼对伊的。因的头前去抓路，啊是去安尼。啊下晡时吼，即个流浪汉吼，佮载一车吼，安尼佮行过，啊伊吼伫头前看着，怎问隔壁讲无啊？迄逐早起安对遐空车去，啊，下晡暗吼，啊拢一车转来，迄是啥物啦？哦，迄弗兰库啦，墨西哥啊啦，啊伊是住喺倒咧？咱即段路。去紧伫咧头仔遐啦，伊怎走去看？哎哟，规间野吼，拢是粪扫安尼，一大坨安尼哦，可怜的哦，有
一日伊拄啊礼拜三伫麦当劳咧食，看到这叫做弗朗克，伫迄粪扫档底下咧叫，伊说伫内底哦做出去，弗朗克，哎，你别叫啦，我要一份互你啦。伊查囝要下面用，哪里啊？太高哪里去了？哎呀，你着点啦，是咱的礼物分咱的厝边呢，怎要互伊？甲伊讲弗朗克。你来阮兜看电视啦，因查囝讲你忙叫伊来啦。有时，伊去迄个，然后忽然有迄个粪扫上济啦，我甲你清清的啦，免啦，多谢你啦。然后去个卖粪扫袋啊，甲迄个卖粪扫袋的吼，买吼，差不多200-300。袋啊，迄个卖粪扫袋啊，讲啊你要建设是要创啥啦？我要来甲弗朗克整理伊的野啦。哎哟，伊是阮墨西哥的，因为人行遐拢墨西哥人较济嘛。伊是阮墨西哥的，阮都无咧插伊啊！你伫 Chinese 安尼遐尔惊死无？我是基督徒，伊是我的厝边，我要来甲请。好，即个卖袋仔，然后随敲电话互迄个天主教的神父，因为墨西哥迄种天主教的，反正天主教的神父哦，怎啊随时 email 出去哦，哦，墨西哥啊哦，本来10个多来啦，你敢知影？迄个拜六吼，拜六拢无上班吼，拜六吼拢总车6台拖拉布，会粪扫车去讨角，整理了。搁甲伊哪呢？规个厝内哦，拢家整理，啊，家油漆，啊，用规月节咯，啊，家油漆，即个画面哦，油漆，好，最后哦，即个弗兰克哦，讲弗兰克，你是安怎爱袂安尼讲？我吼10多年前摕到美国的空年，啊，我带阮某囝要转去墨西哥报好消息。结果我驶车过迄个桥时，迄个人叫快，伊台车我落去桥骹落去，阮某甲囝拢死。我怎啊受打击？对迄日开始，我怎啊足艰苦的。啊，今仔拄着你改变我的人生，我足甲你谢多谢。怎啊含伊逐礼拜拢穿西装，含伊去教会礼拜，规个洛杉矶人通遐哦，报纸拢报出来。Chinese 画面，因为基督的疼弗朗克，互弗朗克的家庭变成一个新的家庭。所以我就是感觉讲哦，咱伫世间吼，时间足短，咱会当为主做的事吼，咱就做。你想讲，即个鸿雁吼，960万，哦，即个，卖毋是啊，迄个，今日上世界上好诶，迄个做啥上？啊？马云。无咧。马云。啊。毋是啊，毋是啦，迄个。无啦，都世界最出名的迄个，毋是啦，毋是别啦。啊，我讲，是啦，是啦。这个巴菲特啦，巴菲特。诺贝尔啦。诺贝尔啦。迄诺贝尔吼，迄920万美金啦，尤其迄啦吼，伊是咧做迄个火药的吼，炸药的。啊，有时吼报纸报讲，啊，阮诺贝尔死啊，吼，原来是因小弟死啊，啊，因为足出名嘛吼，啊，结果报纸报出来，哦，啊，大家讲哈，诺贝尔死啊，后
后来伊看着讲，是阮小弟啦，毋是我啦。无迄日哦，迄年伊个伤，我有一日若死哦，啊报纸报拢要死，啊死成，啊大家有咧甲伊笑咧，我趁这个钱是要创啊？想想咧讲袂使，怎啊摕960万，920万美金，伫1891年，伊是1833吼，1891年个时吼，伊58岁时摕出来奉的920万美金，1896年63岁死。你看到今仔日啊吼，全世界上得到尊贵就是诺贝尔。到今日遐，还阁有人咧摕诺贝尔，一摆拢不人去做一钱哦，对哦。所以吼，我就是咧感觉讲吼，咱伫世间咧过吼，大家咧足紧。我甲徐老师两个啊，拢讲抓紧着咱，吼。啊，所以咱会当有事做，当尽量来做。啊，所以而且呢吼，咱920万个吼，啊，你看德州一个自由大王都大显，伫1975年吼，献500万美金，互这个 New Bright 做耶稣端，结果这耶稣端怎一个做了后是全世界吼，即摆拢咧做耶稣端吼，就是这个都大显奉献的，几万人、几千万的人看这耶稣端来接受主。所以伫遮吼，互咱通知影，咱大家吼爱有车吼，也是当然啦。后来我搁讲一个吼，这是我伫洛杉矶的《世界日报》一个青年写的，伊讲吼，我细汉的时候，阮爸爸甲妈妈吼，加班到变到12点半暝才倒。啊，转来时吼，我是读小学，啊，阮爸爸吼甲阮妈妈讲，啊太，煮一个点心来食，我枵啊，要食你家己去食啦，冰箱足侪物件啦，我忝到要死，我要来困啊啦。我娶某是要煮，我无我娶某要创啊？我毋是要煮互你食啦，逐三顿拢吼，互你食到饱饱吐出来都有无？你若毋煮吼，我出去啦，啊出去是啥？你惊啥？啊，伊两个住咧遮吼，啊伊住咧房间拢有听。结果吼，啊你出去啦，好，出来你讲，啊怎样子？啊伊去摕皮箱，啊衫啊，就钱啊，啊伊就去冰箱摕出来，啊去烘好烧，啊就食。食了的时候，啊，住喺门口遐讲，门关掉了，啊，要出去免出去，门开了，啊，毋出去，坐到门窗顶咧哭啥啦？啊，一包一个皮箱，地下拢满，啊，一个空伫啊。你是安怎无要出去啦？我还阁两个宝贝还袂摕着啦，我若摕着，我就要出去啦。什么是你的宝贝咯？你甲弟弟两个拢爱接来这地下来，我来看出来。你敢知影？即句话吼，讲智慧的话啦。即个翁哦，你像即个翁会安怎？啊好啦，喊你啊，莫阁生气啊，来困。即个囝后来读到大学，伊讲对迄日开始，阮爸爸甲妈妈毋捌阁冤家。所以吼，即家己写吼，我伫世界日报看着吼，几十年毋捌阁冤家。啊，所以吼，咱伫家庭的内面吼，足要紧，就是每一句话吼，所以你今仔个道理拢袂记就要紧啦。记我无输讲就讲手的话，毋通讲骹的话啦。吼，这骹的话要讲出来时就讲，无输讲袂使讲，啊就歹讲啊，讲手的话。甲囝讲，爸爸妈妈足爱你，你足老的，啊，你敢知影？
我想着一个吼读哈佛大学吼的博士来烧，啊，伫外地世界日报出来讲，我伫台湾吼是放牛班最后一个，因为我的老母，互我今仔日来遮。伊读初中的时吼，伊老母吼拢走去学校，甲老师讲，是安怎阮囝吼，考试吼，拢是48名的，逐摆考试拢48名，迄个老师讲，恭喜伊袂阁落落啊，拢48个。我甲你讲，你毋通搁甲念啦。你家己鼓励讲，你若赢2个、赢3个，我10块银互你，我10块银互你，啊你毋通搁甲骂啊！家己鼓励一句话，这老母怎听这老师的话，怎甲伊讲？哎呦，第2摆，哎呦，你赢3个啊，对，哦，你赢5个啊，你赢10个啊，第2鼓励成绩愈来愈好，后来考到台北建中。考了台大，后来台大毕业了去美国去读博士，伊家己写。我是一个放牛班的上尾名，最后食做博士，就是因为我的老母甲老师一句鼓励话。所以咱吼真需要吼得到这个耶稣的疼伫咱内面。我伫世界日报翕伊个相片，罕见了后，伫经过一段时间了后，有3个孤儿吼，啊，伫孤儿院，啊，互一个美国仔翁仔某来韩国从啊带转去美国，2个查甫，1个查某，结果。这美国仔甲饲到大学，这3个哦，通过外交部讲，我爱知影我的爸母是啥物人，因为伊有问伊的养父吼，讲你是对倒甲阮带来？你伫韩国汉啥？怎啊经过外交部对韩国的报纸拢报出来，吼，伊讲你伫倒摕？我伫迄个孤儿院，伫迄个孤儿院内底，安尼。我后来去调查出来讲，有啦，因老爸已经死啊，剩老母还伫咧。怎啊？通过外交部，因老母对韩国坐飞机去美国。到迄洛杉矶的时吼，3个囝吼，也冇看到这老母也合一句谈啥物啦，嘛袂晓讲咧吼。3个啊，对这老母安尼摸咧哦，啊目屎安尼流啊，报纸啊，迄个别拢甲翕无，哦，安尼摸咧，寻根，哦，寻根，伊你啊是安怎较需要这后来哦，甲伊的养母讲，我敢会当留阮老母带美国，伊讲会啊，怎留这老母？老母咱无甲饲着哦，后来吼，这个老母才讲吼，因为迄阵阮翁已经死去啊，我家这人我大山冒3个去，迄个孤儿院的下头前，写讲3个是姊妹仔，毋通甲拆开去。所以伫遮吼，咱每一人得到耶稣，是咱人生上宝贵。啊，所以你吼。爱不时吼，心内吼有一个感动，主耶稣，我爱你吼，我需要你吼，甲我同在。咱每一个人拢为主来做好的工，啊，尽心尽性尽力，是咱听主你的上帝。互咱吼会当吼为主来做迄个美好工，咱伫家庭吼，啊，伫教会，伫社区。咱拢会当成做一个上帝的见证人，吼啊，互上帝的恩典
树木伫咱中间，吼、搁一个吼，互咱来见证我就是讲吼，我的阿嬷吼，即个讲的就结束。我的阿嬷吼，一个23岁，我的阿公就死，伫迄个台南县的迄个顶安城个草地所在。我的老爸5岁，一个阿姑3岁。经过2年哦，人搁来介绍一个我的真正的阿公，叫做吴恶武，啊，第2个人搁来介绍一个阿公啊，这第2个阿公哦，无爱阮老爸做伙去，所以阮这阿嬷吼，怎啊带这个阿姑，怎啊嫁来去永康哦，叫做林大炮哦，结果哦，过2冬哦。就好卵，佮死了。我的阿嬷吼，家一个人吼，要饲3个囝，拢伫咧水沟啊吼，咧游迄个篮豆。一个新湖病院的女宣导师，拢出来咧传录音，看着我阿嬷咧游篮豆，我太太你游要啥？我做嫂啊，袂晓饲囝，啊恁翁咧？阮翁死啊！你几岁？27岁。你几个囡仔？3个囡仔，可怜。我倒来甲阮院长讲，你来阮新湖病甲阮扫涂骹，讲好啊。因为这第2阿公哦，到尾死伫新湖病院，就好卵哦，按无法度。这个院长讲好回来，我的阿嬷吼，带我去新湖病院。新湖病院哦，伫遐学罗马字，暗时啊吼读圣经，读，只是扫涂骹，你敢知影？经过5冬哦，迄个陈大斌，甲阮阿嬷讲，哇姐，我要来中华开基督教病院，你来遐做女传道，我会当做女传道咧。我看伊拢咧替病人祈祷，我阿嬷吼。替伊咧扫涂骹，甲病人祈祷，去互咱大家看着。伊讲，我有3个囝呢，无要紧，3个囝拢来去。结果3个囝拢带去中华。阮老爸17岁，连国民校都无读呢，就伫咧草地甲阮姨婆啊去饲牛啊。你敢知影？阮阿嬷吼，安尼伫中华，安尼伊。替人祈祷，阮老爸吼，这咱大斌吼，足有疼心的，看阮老爸安怎泡药啊，安怎看患者。21岁介绍阮老母，吼，介绍阮老母，吼，阮老爸这个缘投啊，介绍阮老母，吼，甲阮老爸结婚21岁，结婚了后生第1个查囝。阮大姊就是老妇女的老母，生了后叫阮老爸去厦门科隆书遐做医生。伊讲我也无摆照，我遐毋免摆照的，你去，带我去遐做医生。后来了，阮阿嬷毋知啥物原因去马街做女传道。到尾哦，阮老爸来到空闲的时，怎搬倒来，怎搬倒去永康，阮老爸伫遐学一个单医平。到下手，讲话后，阮老爸去台北考试，考着歹照，带我伫永康开业。阮阿嬷吼，后来即阮兄哥吼，第2个这5个大姊，你敢知？阮阿嬷做女传道，做助产士，伫永康哦，拢共生囝，伊就伫迄个病院拢办，共生囝，拢无共摕钱。阮老母吼，迄市场若卖剩的鱼甲肉，拢摕来阮兜，甲阮老母，我说哦，随在你算啦。阮老母就甲买起来，善良的患者若来，阮老母鱼啊肉，就1包互1包。我吼，伫细汉的时候，对我的爸母学了几啊项。我的老母的疼惜，后来我的老母着癌
所以我今日着人就是因为基因。我老母着人，最后去天堂看天堂甲地狱。所以哦，我就是爱传福音，带人信主。咱若无信主哦，咱的灵魂最后就是去地狱，这是耶稣讲的。耶稣讲财主甲耶稣路，对无？迄财主伫咧地狱看到耶稣路伫后壁仔头前，后壁仔若叫你找耶稣路，去我迄个无兄弟免来遮，你敢知影？我的老母去看天堂甲地狱。所以呢哦，我要考劝咱大家哦，爱带咱的亲人信主，逐日为着因祈祷。所以今仔日对我阿嬷安尼信主，伊的子孙今仔日做院长的、做牧师的，拢总有18个。这草地阿婆哦，后来活86岁才死。后来阮老爸做医生，做长老。所以伫遮呢哦，我要甲恁讲哦。咱信耶稣哦，就是我头讲，信仰就是有限的我结连伫无限的上帝，互伊的祝福超过所求所想，丰丰富富。咱无论拄着偌困难的代志，咱拢毋通烦恼。哦，我以前去年去苏联，要转来时吼，坐迄个瑞士的飞机，经济舱上尾仔讲袂晓。讲袂晓，毋通讲。就是咱哦，爱真正有感谢的心，哦，好，咱大家来祈祷。咱中间有人还袂洗礼有无？有无？几个？1、2、3、4，爱较紧啊！今仔决志哦啊！你对我祈祷哦。亲爱的主耶稣，我开我的心门。接受你做我的救主，我过去毋捌你，若有啥物亏欠，求你用你的宝血来赦免我。我决志要相信你，愿主你施恩予我，祝福我的家庭。我伫你的面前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主啊，阮感谢你，互我下晡伫遮做见证。主，愿你帮助即4位兄弟姊妹，无久会当伫教会来受洗礼。阮图书会会当传福音，会当伫今年至少会带100个来信耶稣。愿主祝福阮的教会，祈祷靠耶稣的名，阿门。好。热烈掌声，放下，一刀向牧师。哥哥回来，好不好？有。吴老师哦，我毋知最后的感动的，咱毋知啥时去天堂，后摆我去天堂会等着你无？等着朱老师对无？对。对，所以咱的生命，咱基督徒的生命是有永生的盼望。咱一世人，在甲咱的亲人、甲咱的好朋友、教会兄弟姊妹，大家拢可以纪念哦。这天堂甲地狱是确实的，这是耶稣亲自讲，所以咱大家要爱信。只有耶稣4个我，耶稣若无4个我，即摆耶稣无拢通当伫遐。释迦牟尼死无个我，所以释迦的骨灰哦，大家拢咧纪念伊的骨灰，伊的骨头，只有耶稣哦无骨灰，所以咱大家要爱真正。